什么专家不仅能文，更要能武？像太极拳呀、八段锦呀、易筋经呀、少林内功啊。一根擀面杖感通经络，护脏气，这样就比较省力。我们可以用手呢，整个攥住了这个。如果觉得这个力度不够，可以稍微把擀面杖立起来一点。初秋居家推拿法就在8月17日，北京卫视养生堂。养生堂献给亲人的爱，叔叔阿姨大家好。哎呦，呀，这位老师可以了。刚才我们编导已经说了，说今天养生堂格外的不同，说请到了几位高人，来，这第一位高人可以了，看到了吗？这俯卧撑是拿2根手指还是3根手指？3根手指啊，这得要求指尖的力度相当了得呀。您是练过武术吗？武术没有特别练过，就是这是我们一个基本功，就我们专业的一个基本功。哦，专业的基本功。对，就需要练习这个3指俯卧撑。太厉害了！透露一下，这一位呢武林高人啊，其实是我们今天请到的第1位专家，来自东直门医院的王斌医生，欢迎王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这才是第1位高人，据说还有1位高人呢，也带来他的神功是什么呢？各位往这儿看。他的绝招是什么呢？叔叔阿姨，这您这干嘛呢？擀饺子皮儿。对，叔叔阿姨认真看，这绝对是我见过擀饺子皮儿的天花板。这一次能擀2个呀？3个。3个。停，我看看是3个吗？1个，2个，3个，太厉害了。这也是我请到的1位专家，来自东直门医院的王新友老师，欢迎一下，王老师。您是在家就擀饺子皮儿呢，还是说上班的时候擀的？这也是基本功吗？也算基本功吧。也是咱们科室的基本功。对。好了，各位，咱们认真看，今天的养生堂与众不同，我们带来的是指尖上的养肺秘诀。我们2位中间有请，跟大家好好的聊一聊，好不好？来，王老师中间有请。好。已经说了，2位的指尖功夫了得呀。先问一下2位，我也想看一看2位的这个双手有啥不同。来，我看看，我替大家看一看。这手心儿，我再看看这位老师，手掌略微厚一点，非常的平滑。各位，给大家出道思考题。这2位是来自东直门医院哪一个科室的？呼吸科。呼吸科，因为说指尖上的养肺秘诀，呼吸科的专家那手上功夫都这么厉害吗？呼吸科，啊，来，旁边那位阿姨着急了。按摩科吧。按摩科，还有不同意见吗？心肺科、呼吸科，还有按摩科、心肺科，您2位到底来自于哪个科室的？我们来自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推拿疼痛科。推拿疼痛科，我们说到按摩呀，说到推拿，非常的熟悉。我们来给大家看个大屏幕哈。就是我们经常会去做按摩呀、推拿呀，因为技师的手呢会有厚厚的茧子，手指都变形了。但您2位为什么保养得这么好呢？这叫功夫。功夫对。平时大家可能理解的就是说推拿都是要使劲儿，而且是劲儿越大越好所以可能确实像您说的，或者我们看到的手上可能有茧呀，或者是变形啊。对。但实际上我们说推拿是有一个技巧，尤其我们的流派来说是一个巧劲儿。后面我们还会讲所以说不是越重越好越使劲儿越好。对。反而不但是造成我们自身的损伤，还会造成我们患者的损伤，所以力度一定要掌握好。养生保健、推拿、按摩，叔叔阿姨啊都有这方面的一些经历。我们再给大家看一看养生堂的观众给我们发来的图片，看一下大屏幕。
我们的养生堂观众说了，他们经常呢到楼下的什么美容院呀、足疗店呀去推拿按摩，按摩之后呢，身体就变成这个样子。你看腿上都是淤青，脚上这是不是力度有点太过了？操作不当导致的一些损伤呢？对对对，这个特别常见，在我们临床也是特别常见的一个问题或者现象吧。我们经常有患者过来咨询我们，就说这个去外边按摩，按摩完了以后呢，就觉着。说的夸张一点，好像被人又打了一顿这种感觉，然后再接起来衣服给我一看，真是有青的有紫的情况出现。我也按过这样的，然后按完之后，人家就说不通则痛，所以你这就是没通有堵，所以过2天就好了。其实这是一误区。对对对，这是一个错误的一个理解。好，那在咱们东直门医院，咱们科室我们有什么样的基本功啊？就刚才我们看到，像这个俯卧撑，还有那擀面杖，这些都是我们平时要做的吗？咱们的基本功怎么样？是手法。像王斌老师刚才所言的，这就是俯卧撑，这是最基本的。除此之外，咱们还有专业的功法，像太极拳呀、八段锦呀、易筋经呀、少林内功这就是锻炼整个的人体，这些都是增长人体的怎么样内劲儿。除此之外，咱们还有手法的专门的功法，你比如说。迷带功、练功带，我们要在练功带上进行练功，滚法呀、一指禅呀、推法呀，都要在这个练功带上进行练功。是从理论到这个原则到操作规范，到技巧，都是成套的。是，所以说，推拿不是说是。有个手就能做推拿，它是有理论基础的，有理论基础，有操作规范。说到这儿，各位一定要认真听了。咱们到秋季了，秋季要干嘛呀？要养肺。除了饮食上调整之外，据说这擀面杖也可以调理我们的身体。在古代，用手直接就叫按摩，用脚叫踩跷。除了用手和足进行推拿按摩之外，可以借助像。按摩棒按摩棒之类的，牛角是吧？这些都可以做。擀面杖是咱们家庭的常用的怎么样生活用具，方便拿过来就能用，力量的持久性，力度达不到，咱们用擀面杖可以来代替一下。我们养生堂就喜欢这样，用最简单的东西治疗最常见的症状。叔叔阿姨特别爱听，对不对？家里有擀面杖，到厨房赶快把它拿起来，跟着我们养生堂的2位专家好好的学习一下，为什么用擀面杖？这里面的原理又是什么？我们上个道具。说到这个推拿呀，治疗的问题啊，在我的理解和认知，我觉得它主要是治疗筋骨方面的问题。比如说我睡落枕了，我扭了，我骨头这可能不舒服了，需要推拿按摩来治疗。但我真的第一次听说推拿还可以在肺际帮助我们调理肺脏，是这么回事吗，主任？当然啦，大家都知道推拿按摩纯绿色疗法，把这一个四诊望闻问切弄好，把这手法练好，副作用很小都是好的。那我们看大屏幕上出现了2行字：秋季养肺不能少了擀面杖。我先问一下王斌老师，这擀面杖怎么跟我平时用的那擀面杖不太一样？我那个是比较整齐的，不是这种2个尖尖的，是不是？如果要是进行调理呀、推拿，必须要用这样的呢？这样擀面杖相对要更好一些，更好一点，对它的功能更多一点是吧？对，它有2方面，一方面呢，我们可以用它的这个面儿来做一个擀，对对对，像擀饺子皮儿一样；还有一方面，我们可以用那个尖儿来做点穴呀，或者揉按揉，对对对，这些都可以。好了，所以它功能会更多一些。叔叔阿姨认真看，家里有这样的擀面杖，那就太好了。跟着我们2位王老师好好的学习一下。那回到台中，我们看一下今天给大家准备了这样的一个道具哈。那比如说天气很冷了，叔叔阿姨怎么办呢？就要取这样的一个暖炉来，我们就把这个暖炉比作是我们的肺。那王老师，我听说养肺需要3部曲，那第1部曲是什么呢？您给我们讲讲。那就是打开通道，养脚脏。打开通道，把这个炉子，如果你想把它启动的话，还得打开通道，是这么回事吗？对对对。好，那它有什么样的妙用呢？您给大家讲一讲原理。炉火要正常的这个通道是要通畅的。那么咱们的肺脏也是这样，肺的功能要正常，这里面的
气道、血管也都是要通畅的。明白了。所以呢，如果要养护我们的肺，首先要把咱们的肺的通道给它打开，这是第一步的关键。当然，你有任何的疑问，也可以来到我们京视健康的直播间线上问诊。如何进入呢？扫码的方式，我们了解一下。大家马上打开微信，对准屏幕上的二维码扫一扫，关注京视健康微信公众号后，点击下载 APP， 按提示安装京视健康 APP， 注册进入 APP， 首页上点击最上面的直播海报，就可以进入直播间咨询专家了。给大家留个思考题：肺的通道在什么地方呢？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给各位几个选项。好，胸部、颈部、前臂还有小腹，4选1，哪一个是王主任说的这个重要的通道？我们就请一位观众吧，就那位先生，来，掌声欢迎您来到我们台中，站在我旁边啊。你之前听说过用擀面杖可以调理我们的身体进行推拿吗？没有。第一次见是吧？好了，长学问。那现在你要回答我的第一个问题：哪一个部位是主任说的肺的一个重要的通道？猜一猜。胸部、颈部、前臂、小腹。我觉得应该是胸部吧。胸部。对。因为说到了肺是吗？就觉得肺应该在我们的胸前。对，没错。好，那他回答的是否正确呢？王斌老师，你在他的身上操作一下，然后我们也要同时揭晓正确的答案。在我们这个观众身上来操作一下。他说是胸前。啊，疏通一下我们的肺的气道啊。好。你的通道在哪？看看啊。对，手接上。说这还也学起来啊！这是要打开我们火炉的通道。是哪儿啊？前臂。实际上我们在做这个手法的时候，也是在用擀面杖。哦。就只不过我们的手变成了擀面杖。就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我的拇指，它的这个我们叫桡侧，其实像一个擀面杖在患者的身上在擀。只不过我们用自己的手来做这个擀面杖的动作，是这样。这是我们的手太阴肺经啊，所以所说的肺的通道。然后这样我们可以连续做3到5遍，对于我们整个的肺的一个气机的调理啊，整个的一个呼吸的通畅啊，都很有帮助。那肺经到底它的循行路线是什么？治疗的是哪方面的疾病呢？接下来我们关注一下地平。你看这个地方怎么样？就是气点。肺经大家看这一个是蓝线，一个是红线。刚才咱们所说的、所感的就是这条红线。比较浅表，这个蓝线是在身体的深部。你看，它从气郁中焦，下落大肠，环循胃口，上膈属肺，啊，从肺系红出腋下，从肩膀，你看沿着这个上臂的前内侧，一直到肘关节，然后到前臂的前内侧，然后上臀口到鱼际到大拇指。那它主要治疗哪方面的疾病呢？咳嗽、胸闷、气短、气喘，这是与肺直接有关系的，是吧？除此之外，肺经循行部位的所有的疼痛类的疾病，比如前臂内侧的疼痛、肩膀的疼痛、后背疼痛、胸闷，也与肺脏有关系。是咳嗽、喉咙不舒服、胸闷、气短，这些呢都是属于肺经哈在临床的一些表现症状。来，小伙子，好，现在咱们都知道了肺经的循行路线以及它治疗的一些疾病，这些个问题症状之前在身体当中有没有出现过？有。胸闷。胸闷。对。好，那王斌老师，那这种症状如果出现的话，怎么去调理呢？怎么打开我们这个通道呢？在这个小伙子身上，能不能帮我们擀一擀，调理一下我们的焦脏？用的呢是一个揉捻的方法，这个手法对揉捻，它的力度比较轻柔啊，就是在我们这条经上给它做一个
揉捻，只是在皮上啊。皮肤层上做这样一个手法比较轻柔的操作，这个自己给自己就可以。对对对，自己给自己做。那力度如何掌握呢？是从上到下，还是从下到上呢？我们应该是沿着肺经的走向。刚才我们主任说了，肺经它从我们中府云门这儿出来啊，就是真正在体表有穴位的位置，是从我们刚才说肩膀这个位置开始。所以我们按摩也是啊，自我按摩也是从肩膀开始给它做揉捻，一直揉捻到我们拇指。大拇指的这个指尖的位置，然后再从上往下啊，这样依次可以做3到5遍。那叔叔阿姨如果在家里操作的时候，就这个循行的路线没有找的那么准确的话，会不会影响那个效果呢？那叔叔阿姨如果在家里操作的时候，就这个循行的路线没有找的那么准确的话，会不会影响那个效果呢？离穴不离经，只要在我们这一条线上，因为人体如果从外边从里面来说的话，一共有3条线，我们在最外侧这一条线去给它做揉捻，一般不会有太大的偏差。那力度的问题，小伙子，你刚才用你自己的切身体验告诉电视机前的叔叔阿姨，什么样的力度你觉得比较合适？你自己也觉得很舒服，感觉很轻盈，轻柔，对这种感觉，慢慢的去按你的这个穴位。不是说有酸痛感、刺痛感，是吧？我们一般可能大家都会有一个误区，就觉着推拿，尤其自我推拿，包括自我推拿，都觉得可能使点劲儿啊。包括我可能前一段时间还有我们一个患者就跟我说他的妈妈自我做自我按摩，每天可能做1到2个小时，然后揉完了以后自己都不能碰，家人都不能碰他的身体，就是使劲太大啊。经常有我们患者可能我们在座叔叔阿姨都会有这样体会啊，一觉得自我按摩就使点劲儿，对自己狠一点，好像效果会更好一点啊。所以这是沙来对对对，或者就刚才我们看到的，可能有这种皮肤的青紫啊，有这样觉着才有效果啊，这其实都是一个误区。这是第1种手法，还有第2种手法，要用的就是我手中的这个擀面杖了。我们跟王斌老师学起来。擀面杖的话，就是能代替我们手啊。确实，因为手尤其没有去做过经常的训练，没有锻炼过的话，可能做一会儿就累了。那这时候我们借助一个器具，就会省力。辅助哈，对对，达到一个事半功倍的效果，所以我们可以用家里的擀面杖来给自己做一个自我的按摩。我建议给小伙子的这边再那个疏通一下。对，刚才是捻揉，这个呢是拿擀面杖来疏通。稍后我们看看有什么不同啊？叔叔阿姨准备好了吗？不是，你看他们有这么搓的，有滚的，有弄，就是什么方法都有。咱学习正规的操作是什么？这样就比较省力，我们可以用手呢整个攥住了这个擀面杖啊，然后也是沿着我们整个的肺经的走行。当然到了我们手上的时候，有穴位的时候，其实大家可以把擀面杖稍微立起来一点啊，就是一些重点的部位。当然，如果大家对穴位不太清楚呢，就是如果觉着这个力度不够，可以稍微把擀面杖立起来一点啊，这样刺激上，尤其到手上的时候，力度可以稍微大一点啊，就这样沿着这一条线。我们刚才说过的肺经的线啊，去给它做这个揉捻或者是一个擀揉都可以啊。就是我觉得有点像王希友老师在那边擀饺子皮儿的那个对，那感觉是吧？对，是那个感觉啊。好，小伙子怎么样？捻揉和这擀面杖疏通有何不同？感觉这个擀面杖的这个面积更广一些，感觉更舒适一些，更舒服一点啊，对，效果更好一些。是治疗什么样的问题啊？考你，随堂小考。主要就是咳嗽、胸闷气短这些症状。咳嗽啊、喉咙痛啊、胸闷气短这些个症状，疏通我们的肺经循行这个路径的话，就可以得到相应的改善。对对对。叔叔阿姨学会了吗？咱用掌声感谢一下。好，那我们代表养生堂送个奖品给你。好了，叔叔阿姨，这期节目非常的实用。咱们再说一说擀面杖的问题吧，家里都有。我们在做调理的时候、推拿的时候，需要掌握哪些技巧呢？王斌老师。我觉得刚才我们说过的一个就是力度，还是要注意力度。我们一般讲，尤其是自我按摩、自我推拿的话，力度宜轻不宜重。轻到什么程度呢？轻的话，甚至我们可以这样蹭皮儿，这也是一种
按摩，也是一种自我的调理。不是说一定要酸痛啊，对，微微发红啊，这些都不可取是吗？除非到个别的穴位比较重要的穴位，我们可以有这种酸麻胀重的感觉，可能我们后面还会说。轻柔，那时间呢？时间的话也不用过长，根据我们每个人的体质，可能从15分钟到30分钟这样一个时间，就跟体质还是有关系。每天做15分钟到对，到30分钟半小时就可以。本身推拿就是有一些禁忌症啊，您说说。禁忌症的话，包括像我们一些皮肤的疾病，就像您说的，可能有这种像一些起疹子呀，或者是炎症啊，这种红肿啊，这些还是不要做推拿。还有像破溃呀。包括一些可能容易出血的我们的朋友啊，像这种血小板的问题啊、凝血的问题，其实也要注意推拿的力度啊，甚至是就暂时不要做推拿。好，是这样。寿珍阿姨，我们已经把注意事项给到各位了。当然，你有任何的疑问，也可以来到我们京视健康的直播间线上问诊。如何进入呢？扫码的方式，我们了解一下。大家马上打开微信，对准屏幕上的2维码扫一扫，关注京视健康微信公众号后，点击下载 APP， 按提示安装京视健康 APP， 注册进入 APP， 首页上点击最上面的直播海报，就可以进入直播间咨询专家了。我们说到了养肺有3部曲，第1部曲说完了，接下来咱们又看到了这个暖炉，第2部曲是什么呢？王主任，咱们就是打通穴位，通肺气啊，咱们像这锅炉一样，咱们要把这一个咽通穴位都要打开。哦，像阀门一样是吧？对，打通阀门，通肺气。哦。啊，如果用到咱们中医学上就是经穴，在咱们这里就是阀门。打通阀门。哎，我们看到了有4个一样的阀门，也就是在人体当中，其实它这个阀门对应的就是4个不同的穴位。对。好，哪4个不同的穴位呢？您教大家，让叔叔阿姨咱们也找一找。咱们是后面的一个大穴，肺腧穴。肺腧穴。哎。怎么找啊？大家看，这里是肩胛冈，肩胛冈的内侧端一连线，这就是第3胸椎棘突下缘。这一个正点，这就是肺腧穴。好，这2条线的正点就是肺腧穴。好，那这4个阀门都在后背吗？下一个在哪儿？还有一个是在咱们的膻中穴，也是个大穴。膻中啊，这是胸前了，这个很好找。啊，叔叔阿姨。再一个是甲喉穴，还有一个是天突穴。天突穴。对。这4个穴位就是咱们相当于这个炉子的4个阀门。好了，穴位找到了，代表什么样的功效呢？调理的是哪些问题呢？您给大家讲讲。这一个肺腧，顾名思义，就是主管肺的腧穴。那么肺所有的功能，肺腧都可以进行调理。但是像咱们似的，用一句话来说，肺气短、肺气不足的。就可以用肺腧。是，我就走路的话就有点喘，上楼的话感觉气息不够用哈。哎，气短，肺腧穴。对。好，那旁边的这些穴位呢，又代表什么？膻中也是个大穴。对。咱们中医讲究气会膻中，所有的增气都在这里。你像胸闷，这膻中穴就很好。胸闷。你看肺脏的一些问题，我们掰开了揉碎了，没有想到划分的如此之精妙每个穴位对应的症状完全不一样。好，那气短、胸闷我们都讲完了，夹喉和天突呢？你看天突穴，天胸腔就是天，腹腔就是地，天突就是在胸腔最上面的，所以叫突，突又是天突，咽通的意思，上突咽通。所以天突怎么样？在这里，咳嗽，喘不上气来，或者是喘得过度，都是天突穴。咳嗽咳嗽，天突。喘气喘不上来，咳喘，这就是天突。还有一个呢，最上面的夹喉穴，就是沿着喉结2边夹在2边，所以叫夹喉穴。这一个嗓子痛、咽痛，哎呀，嗓子疼。
咽喉痛找家喉穴，叔叔阿姨。拿本子、拿手机把它记录下来。那电视机前各位亲爱的观众，如果您此时此刻在家人或者您身上出现了，比如说胸闷呐、气短呐、喉咙痛啊、咳喘这方面的困扰，想通过一些中医的方式进行调理的话，跟着我们好好的学习一下。当然，您也可以来到我们北京时间的直播间线上问诊。如何进入呢？扫码的方式我们了解一下，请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下载北京时间 APP， 点击首页右下方悬浮窗位置，一键进入专家答疑直播间，与专家老师实时线上交流。好了，这期节目是不是非常的实用啊？教大家如何用推拿的方式帮助我们在秋季养肺调肺。刚才我们第2步骤已经知道了，就是4个重要的阀门嘛。那4个阀门用什么样的推拿手法呢？各位，大家往大屏幕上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一指禅。这电视剧里见过，一指禅到底怎么去操作呢？您给我们讲解一下。一指禅在我们手法来说的话，这个是吧？对，是拇指，因为我们拇指只有两节，所以它更加的力量更加的强，更加的足，所以我们用的是拇指来做一指禅。它在我们的手法来说呢，属于叫摆动类手法。具体的操作呢，其实有好几种，我们就说最经典的一种就是用我们的拇指的指尖这样垂直向下。然后有一个摆动，我们腕关节的摆动带动了我们拇指的指尖关节的摆动，这样摆起来，然后让这个力度呢源源不断地渗透到我们穴位的深层。这是我们临床尤其一些内科疾病特别常用的一个手法。比如咱们用这个膻中穴，对，膻中穴因为特别好用，而且做完了以后大家明显的感觉会特别的舒服胸闷这些都会有明显改善。跟您学习膻中穴怎么找？您先告诉我。膻中的话是在我们的两乳之间大家可以摸到两乳之间的连线的中点正好在我们的任脉上。然后呢，我们可以刚才说过的，用腕关节的摆动指尖关节，拇指的指尖按在这个穴位上，然后腕关节摆起来这是我们的一指禅推。对，当然这个手法确实比较专业，一般我们学生什么的学起来可能都得要习练，起码是1个月的时间来练习这个手法。王主任，您看我这儿操作完之后，你为什么笑？我这摆的不对吗？不对。对，让我们主任。王老师，您给我点评，我这不对，是这么摆还是这么摆？我这有什么问题？操作哪儿不对？这一指禅推法是一指禅推拿流派的最主要的手法。这一个手法技巧性非常的高。首先你看，它这一个往下。首先从肩开始说。肩不能松，要垂肩，曲翼，肘要比腕的关节要低，旋腕，垂肘旋腕，拳头是空的，像握着一个鸡蛋一样，看见了吧？然后手指头是这样的，摆动，你看这摆动，就摆动，对，就是我觉得您的那个手是有1两拨千斤的感觉。同时有频率的要求，有节律的要求。讲讲什么频率，什么节律？频率每分钟120到160次。每分钟120到160次。低于120次不合格，高于160次也不合格。如果达到220次，同样是这个手法，超过220，就虽然还这样做，名称就变了，叫缠法。缠绕的缠是小中之同的，跟这一个完全就是两码事。手法不一样，可能功效就不一样。但我觉得这一指禅太专业了，有没有什么替代的方法？最好还能用上这个不费手的擀面杖，有吗？王斌老师？那我们如果是自我保健的话，就可以用按揉的方法做穴位的一个刺激就可以，也可以用擀面杖，没问题。好，那用擀面杖谁想体验一下？谁愿意？最好是有胸闷呐、气短呐、咳嗽这样症状的。我看那个叔叔举手了，叔叔欢迎您。叔叔好。我原来也是咳嗽，有胸闷。有咳嗽。对。看您状态特好。哎呀，胸闷也是过咳嗽，经常咳嗽。好，那这以前推拿按摩过吧？也是经常做。擀面杖用过吗？没有。没有，感受和体验一下。王斌老师交给您。
好，咱们就以一个穴位为例吧。刚才我们说膻中穴，膻中穴的话是在两乳之间的连线中点啊，在这个位置。如果我们平时临床做呢，那就是一指禅手法啊，这样去做，可能患者会有酸麻胀重啊这样一个得气的感觉。但是如果我们家里边的话啊，觉着比较累，做起来比较没有那么长时间，坚持不下来，我们可以揉捻，可以用中指啊这样揉这个穴位没有问题啊，或者我们用大拇指这样去按揉啊，这个技巧就要比一指禅要低一点，掌握起来更容易。还有呢，刚才我们说的擀面杖，这个呢就更简单、更方便啊，都不用我们的手了，直接用擀面杖的这个尖儿啊，我们点住这个穴位。还有，但是要注意一点，就是力度。刚才我们说，如果说力度要轻，那我们的擀面杖呢，就跟我们身体的体表呢，可能要平一点，这样会好一些啊，这样去找着穴位去按揉。当然，如果是一些身体比较魁梧的，我们所说的这种气足比较足的、气力比较足的人呢，我们可以力度稍微大一点，那我们就把擀面杖稍微垂直一点，啊，这个力度就会大一些。好，所以还是要根据每个人的情况，他的体质，可能我们的力度啊、穴位的选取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王老师有一个问题，如果咱家里马上找不到擀面杖，比如说我拿起一根笔，是不是也可以啊？用那个对，那就是其实我们要让它那个尖儿比较圆润的、圆滑的就可以，只要不刺伤皮肤就可以。对，穴位按摩尤其是一个自我保健，所以说时间上不用说特别的强调时间，就是一个比较随意。不要第一呢，我们做完这个推拿，不要觉得自己累，或者是像刚才说的穴位有这种酸胀呀，或者刺激量过大，那我们没事就做一做，揉一揉。如果是单个的穴，其实我们可能3、5分钟，甚至1到3分钟都可以，不用那么长时间。一个穴位的话，1到3分钟就可以了。对，这样做也可以，挺舒服。对，就一定是固定在这一个穴位这一个点上。哎，对，这样去揉。对，啥感觉？对，能有感觉很舒服啊，有一个轻轻的一个酸胀的感觉啊。但是揉完以后呢，会觉得确实我们整个气机打开，全身通畅，有这样的感觉。就像王希友主任说的，这个气道通了，阀门也打开了，这肺真的就好了。叔叔感觉怎么样？可以，是吧？学起来，看养生堂，边看边做。好，用掌声感谢一下叔叔，我们也送上一份奖品给叔叔。好嘞。好了，刚才我们已经了解了有4个阀门，代表的是4个穴位。但是我觉得有一个穴位，就是比如说这个喉部，就夹喉穴，它如果再去按揉啊、刺激的时候，是不是就应该格外的注意和小心呢？因为我觉得它的位置实在太特殊了。夹喉穴的位置不仅仅位置特殊，跟那3个穴位它的形状也不一样。那3个穴位怎么样？这3个穴位，前突、膻中、肺腧都是尖状的。对。而夹喉穴是线状的。哦，而且是2个是吧？2侧的。你看，这是喉结，在喉结的2侧，旁开1.5寸。你看这2侧，它是从最上面一直到最下面这2趟线，这2趟线叫夹喉穴。它不是，你像这一个穴位是一个点。而这是2趟线，那怎么办？咱们用拇指、食指、中指同时用手指按揉，对，按揉啊，从上往下按揉，这个很重要，千万不要再拿擀面杖去刺激了，那比较危险啊。这就是拿手指按揉就好了。对，也是要注意它的频率吗？100到120。左右吧，1分钟100到120，所以速度要稍微快一点。对，通常按几分钟啊，这个穴位。这个穴位一般都是1到3分钟就够了。您说了，这个地方按一按的话，可以治疗嗓子啊、嗓子痛啊、咽炎呀、对，咽炎、咽喉痛啊、声音嘶哑呀，都可以啊。太好了。对。好，我们学起来，按起来，叔叔阿姨。从上到下特别是感冒。或者是咽炎的时候，你会按到这里有一根很细小的，像橡皮筋一样的，按着特别有点疼，按完了你马上就会舒畅。是今年的这个秋季啊，暑热加湿，我看到身边很多的同事或者是上了岁数的叔叔阿姨，老有咳嗽，是吧？嗓子干干的，喉部不适，就通过这样2个手指按揉我们的夹喉穴，是可以得到缓解的。好嘞，刚才说到了养肺是3部曲啊，这个气道打通了，
阀门4个穴位找到了，接下来来到了我们的最后一步曲，这也是最关键的。哪一步？怎么做？主任？咱们必须有火呀。有火，那我给大家打开。对。这据说还不是一般的火。你看，哟，这叫元火啊，元气之火。元气之火。对。什么叫元气之火呀？元就是初始根本大，人体最根本的生命力就在这里，叫元气。啊，那这个火炉要想发暖发热，这里得有火。是，就像大屏幕上显示的，培养元气补肺气，元气满满，是不是就说的这个元气啊？对。那元气跟肺气怎么一个区别呢？元就是根本和初始大的意思，人生下来的就具有的这种生命力的根本性的气，就叫元气。那肺气呢？人有5脏呀，肝、心、脾、肺、肾，每一个都有他自己的气啊，这就叫肺气。元气足了，肺气才能足；元气不足，肺气就不够。是，那就像一个土壤一样，这土壤好了，苗长得才能好。对，所以元气一定要培养起来，元气培养好了，这肺气也就补上来了。而且叔叔阿姨啊，我要跟大家透露一下，说2位老师啊，在临床给患者调理的时候呢，很有仪式感的，在结束的时候用这个手还要捂一捂肚子，为什么呢？不是捂一捂肚子，是拍一拍，或者说是。用我们专业的说法叫震一震，震动，震一下肚子。好，这打哪儿来的？有出处吗？这是我的老师，也是我们科的创科老主任，脏腑科张老创造出来的手法。我们医生啊，创造的东西很少，基本上咱们都是学习，但是这个手法是张老创造出来的。张老呢？发明了振幅疗法。发明振幅疗法之后呢，这个影响力比较大。有咱们美国朋友啊，就来找他了。但是他找他之前，他们就在国内啊，在美国国内进行了大量的测试化验，有指标非常异常，有的高了，有的低了。但是他来找张老振幅的时候，他不告诉咱们。他不说我已经做了化验了，他就让你做。张老说：“哎，你这个病我需要诊10次，诊了10次之后，人家又回去又化验了，一看原来高的指标降下来了，低的指标升上来了。所以说，咱们推拿永远是将人体双向调节，将人体向着最佳状态进行调节。震动到底有什么样的奥妙呢？我们现场给大家还原一下，准备了一盆清水。主任，稍后呢，请您把手放到我们这个水盆当中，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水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叔叔阿姨认真看。水大家都不要活动之后，水是静的。你看我震动之后。哦，对，大家看到这个水面，这就是动的，是吧？那也可以在水面上直接震，那你可以放到水面上，我弄一下。对，你在这看，那就更明显了，是吧？对，你看，叔叔阿姨看这个镜头，感觉这个手好像没有什么样的变化，但是你看这个，阿姨鼓掌了，看这个水，手不变，但是水一直在抖动哈，太厉害了。那我放上去。还不动，对，是吧？你看，这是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儿。好了，刚才我们主任说到了振幅，也就是说它的频率要求相当之高。那这个频率是一个什么样的振幅呢？据说啊，我们的导演呢在场外给专家呢做了一个专业的测试，我们来通过短片了解一下它的奥秘到底是什么。这个动作频率差不多是1秒7次，约等于1分钟420下。每分钟它的频次是420次。
我们掌声先给我们的专家鼓鼓掌啊！这个我回去也练一练，什么三指禅、擀擀饺子皮儿，我这也能达到每分钟420次，能练出来吗？那我能练出来，你当然也能练出来，大部分人都能练出来。但是，就跟你说的是，需要练，持之以恒，循序渐进，手法如书法，就像咱们写毛笔字一样，不是说咱们年轻人有力量就行，那叫生力，叫慢力。你看老书法家，那毛笔70、80岁的老书法家，咱们用形容词叫力透之背。那咱们的推拿手法也是这样，咱们要的是功力、功夫、熟练，功到自然成。好了，咱们闲话少叙，说到了刚才的振幅频次是每分钟420次，谁想感受一下？而且这个穴位还不是一般的穴位，这位阿姨好不好？来，掌声欢迎阿姨，也请2位专家，我们移步到舞台一侧，阿姨上来感受体验一下。好啦，欢迎一下我们的这位阿姨，阿姨体验和感受一下了不起的振幅到底是什么？辛苦王斌老师，大家认真看他手上的功夫，每分钟420次，太厉害了！哇！我的阿姨好舒服的样子。来，主任您跟我们说一说，通常这样的振幅需要多长时间呢？临床？这样呢，关键是要达到他一个患者要达到一个震动的这一个手感和功夫感。是多长时间？通常你的操作？一般的来说需要超过5分钟。5分钟。这个穴位是什么穴位？这个穴位，一个是关元、气海、中脘、神阙，一下子都弄了好几个。对，经脉呢是任脉、督脉、胃经、肾经，还有带脉，这是最主要的几条经脉。因为这一只手，你看它的掌根就在关元、气海，掌心在神阙、肚脐儿，手指、中指的指尖就在中脘。所以这3个穴位用3个手指，再加上1分钟420次的频次振幅，就可以达到调理的目的了。对，咱们这一个振幅的频率一般是400到600次，不是说一定是420次。还有600次。400次到600次。好，谢谢王斌老师。哎呦，阿姨您站起来，好好好。对，怎么样？感受如何？感觉特别的舒畅，一种气缓缓的涌向脚部、脚心循环上来，感觉现在呼吸呀、喉咙啊，特别的舒润，是吧？是以前从来没有感受过，以前没有这么一种振幅，是吧？对。对，好，说阿姨这种感觉是对的吗？她说一股这个暖乎乎热流是吧？一股气好像是从肚子往下走，这种感受是对的吗？对，我们因为是元气嘛，对，因为我们主要是在像尤其是肚脐以下，包括肚脐我们所说的神阙穴所以在震动以后呢，可能有的人敏感的人呢，可能能到腰，还有的人会到腿，确实像阿姨这样经络比较敏感的人有这样的反应，是好现象啊。因为我们手掌掌根的话压在关元穴，然后我们的掌心也就是内劳宫呢是按在神阙肚脐上所以这2个穴呢都是像神阙是我们人体气的一个出入的门户，然后关元呢又可以叫做我们的下丹田也是我们的一个刚才我们主任说的元气所汇聚发生的地方，所以在这2个地方给它做一个我们比较刺激量比较适中的这样一个震动会整个调节我们人体的一个元气也好呀，或者我们叫培元生津，大概是这样一个作用，培补元气。对，我听说好像除了这个生发我们的元气之外，还有调节内分泌的功效。这穴位还能调内分泌呢？这个主要还是和振动有关系，振动的这个频率，人体对我们这种低频的振动，它是一个良性的振动。从我们西医来讲的话，可能能渗透到深层，因为我们的腹部的深层、腹腔的深层有我们的肾上腺，通过
震动刺激我们的肾上腺，然后来调节整个人体的一个内分泌系统，是这样一个作用。我们也做过相应的一些实验，确实能达到相应的一些效果。这穴位太神奇了。对。好，但是呢，阿姨我跟您说啊，它是要求专业的手法，这个手的振幅可以达到400到600次才是有用的。那在家里其实是有这种可以替代的一些其他手法，是不是主任？对，如果是练这个，可能要稍微困难一点。那我们就用一些简单的，对腹部只要有一个刺激就可以。比如我们常见的像摩腹或者是揉腹，其实都可以达到。当然效果可能要差一点，但对于我们自我保健、自我养生是就够了，足够的。振腹咱们在家里啊操作不了，那是专业的医生才能给咱们操作的。但是揉腹和摩腹咱们可以学习学习。阿姨下去咱们听一听好不好？感谢一下阿姨的互动。那说到了加长版，也就是平替版，揉腹、摩腹怎么一个操作的方法呢？现在您就教教我们。摩腹的话其实会更简单一些。摩腹其实我们就是贴着我们的衣服啊，当然其实也可以在皮肤上，就是做一个摩擦我们就是一个缓缓的摩擦，当然是要围绕着肚脐儿，以肚脐儿为中心做一个这样画圆画圈的一个圆形的摩擦就可以。顺序啊，力度啊，时间。力度其实我们要轻一点，力度轻一点，然后速度呢要慢一点。一般我们讲可能叫顺泻逆补啊。顺时针呢是一个泻法，比如您消化不良或者是主要是便秘食积我们都可以用顺时针的一个手法。当然，如果说气血不足比较虚弱，或者是这种容易腹泻，那我们可能就要用逆时针的补法。对，有这样的一个说法，顺泻逆补。这是摩腹，手法轻柔，然后力度比较缓慢。然后揉腹呢，我们就要相对的力度大一点。还有呢，就是我们揉腹的时候，它是吸定在一个点，这样去揉，要带动我们深层的皮下组织，这叫揉腹。对，有力度。那这个力度应该如何掌握呢？力度就是刚才我们说的，应该是能感觉到我们的深层的肌肉也好呀，或者是胃肠也好呀，能够刺激到它，包括可能揉一段时间，揉1分钟吧，1半分钟以后，能感觉到我们的肚子会热起来，有这样的感觉。这是两个的区别，就是摩腹和揉腹的区别。王新友主任，那假如叔叔阿姨在家里去做揉腹摩腹的话，时间有没有是一些讲究？有时间都可以做，每次怎么样？因为咱们没经过训练，超过5分钟基本上就没劲儿了。就一般就做5分钟就可以了。正常人也就是不超过3分钟就了不得了。但是呢，每隔上1-2个小时都可以做一做。那咱们就做摩腹吧。对，因为我们现场的观众，咱们都穿着衣服，电视机前的观众，我们一起学起来。那2位老师给点口号，给点指令，咱们一起操作一下，好不好？来，各位开始。王斌老师，磨一磨磨一磨，对，力度不用太快我们可以慢一点。然后能听到，如果安静的话，可以听到我们的手掌和我们的衣服这样摩擦的一个婆娑的这样的一个声音，这就是一个对的。就是千万不要是力度特别大，然后带动了我们腹部的深层的皮下组织摩腹是不用带动的，就是在我们的皮肤上做一个摩擦就可以。对，还有一个就是速度不要太快，可以慢一点匀的这样去。慢到什么程度？我们一般就是1秒钟1圈，1分钟60圈，这样就可以。1秒钟。对，1秒钟1圈。好了。咱们学完了这些妙招呢，听说养生厨房呢还给大家准备了很多好吃的，我们期待一下吧。让我们一同走进今天的鲁花养生厨房。这伏天解暑有3宝：凉茶、冷面和冰粉儿。这听着就是冰冰凉凉，非常沁爽但是张老师，我也有一个担心，因为说伏天要养阳，这么多冰凉的东西，会不会打扰我们身体的这个运化呀？你这个问题问得好。但是我们今天呢，给它稍加改良。我们今天取这凉茶里边一个成分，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带的这个鸡蛋花你看它外表花开5瓣，外边是个白的，里边是个嫩黄的，像不像一个留着汤的一个鸡蛋，对不对？这个鸡蛋花治疗我常见的腹泻，腹泻有2种，一种是偏寒的，一种是偏热的。鸡蛋花呢，它是清热的，它叫做暑湿兼热这种腹泻。夏老师，这个花也给您了，凉茶也带来了，做什么？看我眼前摆放的这食材你就知道了，这是咱们正儿八经的大
大冷面的一个标准配方。但是咱们今天不一样了啊，二位老师对我提要求了，咱们今天要把这传统的大冷面，咱们热着吃。做一个特别味道浓香的热冷面，咱们今天让大家吃到传统冷面那种筋道爽口的这个面条口感，又要让你感受不一样的温热汤头，让你绝对吃大冷面咱们不伤身。太好了，特别适合我们像老人小孩，对，又想吃点那种筋道的口感，但是同时又不想温度太凉，这样今天我们就做一个非常爽口的温冷面。没错，先把这个热冷面的这个灵魂味道。咱们先给它激发出来，稍微少倒一点点的高油酸花生油，再把咱们这个大葱白啊，直接给它切成丝儿，温凉油的时候就给它撒到锅里边。就像我们平常吃到的冷面，它可能偏酸甜一点，但今天既然是葱香打底，那它是一个咸鲜口，它是咸鲜浓香。哦，这本身葱也是很通阳的嘛。宗明你说的对，这个葱白呀有温阳通阳的作用，所以呢加在我们冷面里呢，也能够减缓这个这个过凉的凉面对胃的一个刺激。这个葱切的细，所以这个油温一定要控制的好哈，千万不要让它过度的上色上焦边。哎，这是温冷面，还准备了冰，这冰有妙用。咱们说了，汤是热的，面条是爽滑的，这里边还就少不了这冰块来帮忙。行，一会儿看你怎么操作。这冰咱们先准备起来啊。金黄颜色尽显的时候，咱们把这个葱连葱带油一起给它捞出来。这葱太到位了，这葱肯定很好吃。葱酥脆，油浓香，就是金色稍微过一点儿，咱们就给捞出来。你看它现在颜色还在有变化。宗明，一般冷面的标配里边都有什么？西红柿、黄瓜、苹果，有的时候还加点泡菜，提提味儿哈。咱们少说了一个东西，就是大鸡蛋。大鸡蛋，没错，做冷面里边一定要有一颗蛋。那咱们今天做的呢，这就不一样了，做一个旋风荷包蛋，就像你们身上别的那个鸡蛋花一样，还旋风的荷包蛋。特别的日子，喜欢给家里边老人家或者孩子握一个荷包蛋，还真不是什么人都能够去把这荷包蛋握得完完整整。今天就教你，分分钟一个动作就能解决。这荷包蛋握不好呀，它边儿都容易飞了，有的时候蛋白都剩的特别少。您这一旋风，那不更旋没了吗？接下来呢，咱们把这个锅里的水不要完全沸腾，大开以后让它们转起来。关火，不要让锅继续沸腾。这个离心力，达到了让鸡蛋完美的在一起。你看，鸡蛋呢会随着慢慢的旋转，让蛋白牢牢的包住咱们这个鸡蛋花。你看到了吗？它不会有任何的松散。盖上锅盖，咱们也就焖它1分钟左右就可以。用我这个方法在家里边做出不管是溏心还是完整的荷包蛋，是分分钟的事儿。所以说咱们这个水的量是一个重点，让它降温的速度慢一些。这荷包蛋就肯定好看。今天夏老师是会不仅放一个鸡蛋，还会把鸡蛋花放到我们这个冷面里，是吧？没错。那张老师刚才提到了，这个鸡蛋花是适合一种拉肚子，它跟受凉的拉肚子是不一样的，是吗？哎，没错，是不一样的。但你如果细分的话，它是2种，一种是什么？比如说，哎呀，吃凉东西多了，或者睡觉的时候没盖被子，肚子受凉了，这个时候它的腹泻是什么呀？是那种特别轻，而且呢没有臭味儿，而那个可能也有一些腹痛，但是不是很厉害，这是因为受凉引起的。另外一种就是我们的鸡蛋花，它适合的呢是一种湿热力，本来就是一些爱吃油腻的人、很胖的人、湿热体质的人，这种的腹泻是什么呀？大便虽然稀，但是很臭，味道很大，而且看舌苔又黄又厚，哎，鸡蛋花适合这种人。就是湿热类型的暑热，包括吃坏东西了，也可以用这个鸡蛋花来缓解腹泻。对，明白了。前后也就是2分钟左右，咱们这个旋风荷包蛋真漂亮，这就好了。这家里过个生日，给他握这么一个荷包蛋，多好啊！锅里边咱们这个水呢，就直接就是咱们的煮面汤了。其实这个大冷面啊，这个面条在我们做之前它就是熟的了，咱们直接把它们烫软就可以了，不用等水开锅。冷面下锅，微微地汆烫，劲道十足。哇，这也太快了啊！也就是个20秒。哎，出热汤过冷河，吃的就是这个弹爽滑的劲儿。没错，冰火2重天的作用下，咱们这个面条才能更加的爽口。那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怎么把这个汤底给它汆好，是不是？1份的冷面汤，还有张老师的这个好东西，对，它该出场了。这个是什么？这就是咱们这个鸡蛋花凉茶。鸡蛋花泡的水。没错。
啊，你别说，它也有那种淡淡的凉茶色。没错，咱们按照1比1的这种分量。张老师，这个鸡蛋花煮的茶和水是什么味儿啊？哎，你可以先闻闻这个鲜的鸡蛋花，这夏老师有经验，超香。我家在南方的楼底下就有很多这个鸡蛋花树，你从旁边一走过去，你就觉得身上就像喷了香水一样的那种鸡蛋花香，比我想象的更清爽，而且是甜香甜香的。没错，咱一说到冷面的话，都是那种大酸大甜的味道。这个甜咱们不加一丢丢的糖，完全来自于鸡蛋花本身浸泡出来的茶汤。调配味道非常简单，咱们往里边放上一点点的酱油，稍微的再放上一点点的盐巴，它所有的味道基本上都来自于食材本身。剩下咱们就开始装碗了。经过了冰水浸润的冷面，劲道十足，非常弹。哎呦，要拿它去当长寿面也是非常合适啊。明白了，所以说如果想吃冷面却对它的温度而望而却步的，完全可以试一下我们这个温版的冷面。关键是这个汤底里面还有张老师带来的鸡蛋花，没错，不仅能够解暑啊，还有香甜的味道。关键是特别适合湿热性的拉肚子，可以去帮助我们去止腹泻。很简单，是不是？没有增加其他的，没有太多的香料，但是还是能闻到它那种淡淡的咸香口味儿。没错，传统配方没少，一点都不能少。还有标配的泡菜，我们是不是看着就是那么清清爽爽的？对，还觉得营养丰富，一点油水都没有，又吃了粗粮，又吃了蔬菜啊，没错，温的。还有咱们这个溏心的荷包蛋，刚才咱们说了，灵魂的葱香味道，在这个时间段就该闪亮登场了。最后的几滴浓香葱油，画龙点睛，冷面热吃。完成，是不是？对，我们今天是把这个冷面做成了温的版本，没错，用热汤来冲了一下它，这个福田解暑不伤阳，这么达成了。